虽然你学没道，但是杀气已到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你就是我的好朋友，傲剑天火，霸道。想不到这三年来，你的武功一点都没进步。哎，真是可惜，你这趟来只不过是送死而已。你杀死鬼医，我今天不杀你，誓不为人。 放我走吧！放我走吧！啊！呀！ 六神合体。 宝剑出鞘，齐心齐心！哎，那
我想用玄天玉你见证，哈哈哈哈！天剑，可惜你不是纯阴之身。 天香，你怎么变成女孩子了？没关系的，我只要把身子烘干就行了，大不了以后不洗澡啦。哎呀，完了，痴心情长高。啊，不要怕，在这里我丢了他。哎，丢了，决定不嫁人，不要男人，偶尔勾引男人就好。对呀，像我们美貌无华，做的是有人追呀。我们可以退出江湖了。嗯，嘿嘿，啊、那我呢？ 我老公分你一半，哎呦，荒唐！哎，干嘛、啊？玩腻了。